土豆。像我们熟知的亚土豆，你知道是怎么生产的吗？作为2次熟化膨化线的扛把子，亚土豆的生产讲究一个层层酥脆、入口即化。用马铃薯全粉淀粉做原料，通过单双螺杆煮机低温低压熟化，先挤出成型的生胚，再进行2次高温油炸，冷却后就是这种成品亚土豆啦。这款单双螺杆煮机专为2次加工设计。如果你想做空心酥脆款，就调节螺杆转速；想做厚切扎实款，换模具就行。现在各大零食厂都在用大亿的设备生产爆款的膨化零食。如果你也对这对产品感兴趣，欢迎留言咨询。